为什么要把皮蛋倒进鸡蛋里？我要不要告诉他，关公扛了一辈子大刀都没想到，把皮蛋放进鸡蛋液里拌一拌，出锅瞬间就是网上爆火的皮蛋神仙吃法。首先准备5颗皮蛋，剥掉外壳，改刀切成小丁，再准备点菠菜，切成小段。空碗里打入10个鸡蛋，调味只加15克盐、8克白糖、10克胡椒粉，搅匀打散后，放入皮蛋丁和焯好水的菠菜，全部搅拌均匀。接着准备食品级塑料肠衣，耐高温、无毒无味，还好脱模。把皮蛋鸡蛋液倒进肠衣，中间打个结，2头绑紧，直接冷水下锅，水开后扣盖煮15分钟，煮好捞出，放进凉水里过凉就行。这样做的皮蛋菠菜肠营养又美味，好吃还好看。